大家都喜欢过节吗？那可不一定，一出家就为我们戳破这个有时候大家得戴着假面具的假象。有一个在纽约住了8年的台湾年轻艺术家，他把过节的真实样貌画下来，例如大家相聚吃饭，可是有人在哭，有人醉倒在桌上，带你一起去看这个个展，叫做合家观赏。里面的都是 无害的内容那样，可是就仔细看好像有点哪里怪怪的。出生在台湾，在纽约生活了近8年，黄海星在西方过节日，旁观其中的幽默反差呈现在画作中。然后特别我可能是就一个外国人，然后在美国，然后不是他们那边的文化，然后我其实在就是外国也待了就是一段时间，然后每年就是同样的时间，就觉得我们准备好要过感恩节，虽然这根本不是我们的节日，可是就有一种无形的压力，就是我必须跟就大家一样很快乐去面对这件事情，然后就会，可是就会有点抽离啊，去看这件事情。美国家庭重要的耶诞节、感恩节，本来愉快地吃着大餐，耶诞树却着火，狂欢餐宴上却吃着还流血的火鸡，看似欢乐却充满荒谬。然后吃到最后，大家都越吃越安静，然后越来越慢，然后大家都非常的痛苦，然后就是呈现这个画面，我就觉得就是很荒谬，于是就把它画下来。然后，可是这件事，这种事情，感觉好像在大家的生活中会不断一直重复上演。除了色彩缤纷的油画作品，黄海星创作像是漫画的铅笔素描，长达近200公分的大型创作，每个角落都有故事发生。而这幅家有喜事，更有真实婚礼中的无奈感。就比如说，这蛋糕要倒了。然后就是，然后新郎又比较矮，然后就要自己就是站那个凳子，然后花童也是不知道自己在干嘛，就很像明明是花童，可是看起来像金童玉女。然后就是宾客就是各自都有一些小事情在他们身上发生，根本没有人在管他们要不要结婚。艺术家的创作就像是一幅幅充满隐喻的生活场景，黄海星正躲在一旁悄悄记录这一切。